詞語一，眾目睽睽，眾目睽睽。二，勉強，勉強。三，適應，適應。四，彼此，彼此。五，聊天，聊天。六，激動，激動。七，真摯，真摯。八，友誼，友誼。課文第三課，美不勝收的荷蘭。第一段，你去過荷蘭嗎？問號，那可是一個美麗的國度！感嘆號。媽媽說，那是一片低窪的土地。逗號，有着開引號花之國閂引號頓號開引號風車之國閂引號頓號開引號水之國閂引號等諸多美譽的地方！感嘆號。第二段，5月的一天，我跟着家人到了荷蘭都城破折號阿姆斯特丹句號。第三段，清新的空氣逗號夾雜着花香撲鼻而來句號鬱金香逗號鬱金香感嘆號。我激動起來句號看逗號從園林美景的庫肯霍夫國家公園逗號到園外那遼闊的全景式花田逗號花朵數以萬計逗號花團緊簇地圍繞着我們句號紅的逗號白的逗號黃的逗號紫的省略號800多個品種的鬱金香啊逗號千姿百態逗號爭妍鬥麗感嘆號。第四段，花朵宛若從天而降的仙子逗號在微風中翩翩起舞句號我彷彿看到梵高在田間作畫逗號這遍地的鮮花逗號好像正向那位孤獨而內心豐富的天才致敬感嘆號。第五段，忽然逗號遠處聳立的風車躍入了我的眼簾句號風車不緊不慢地旋轉着逗號昂首挺胸逗號猶如一位從古戰場走來的勇士逗號看守着腳下這片世上海拔最低的土地句號它鼓動着強大的風力逗號似乎正在講述一代代荷蘭人如何艱辛地移土填海逗號變滄海為良田逗號築起了堅固的海堤和四通八達的河道句號。第六段，新格運河在靜靜地流淌沿岸是一道道賞心悅目的風景破折號世界上唯一的水上花市逗號一間間花店逗號一處處芳香分號不時有白色遊艇緩緩地駛過逗號就像是白天鵝優雅地乘風而來句號。第七段，河畔紫紅色的單車道上逗號一輛輛單車悠然而過逗號
帶出一陣陣呼呼的風聲，逗號，留下一串串清脆的鈴聲，句號。原來單車是荷蘭人最愛的代步工具，逗號。男女老少無論貧富，逗號，騎一輛單車走天下，逗號。這種踏實而自由的生活方式，逗號，怎不令人嚮往，感嘆號。第8段，豐盈的花田，逗號，古老的風車，逗號，交錯的河道，逗號，在我心裡奏響春天的旋律，句號，讚美你，逗號，美麗的荷蘭，感嘆號。